大家好，这里是 Bobo Chinese。 今天我们讲解 HSK 五级阅读部分。在古老的西藏，古老，很久很久以前，很老的意思。西藏，地名，有一个叫艾迪巴的人。艾迪巴，人的名字，也可以说有一个人叫艾迪巴。每次生气和人吵架的时候，就以很快的速度跑回家去。每次生气和人吵架，和某某吵架， A 和 B 吵架。吵架就是说了很多不好的话，然后大家都不高兴，就叫吵架。妈妈和爸爸吵架，我和妹妹吵架，就以很快的速度，以就是用的意思，通过利用什么方式。速度，每小时几公里，每秒几米，我们常常说速度快，速度慢，飞机的速度很快。就以很快的速度跑回家去，就是说每次和别人发生不高兴的时候，就很快的跑回家，绕着自己的房子和土地跑三圈，然后坐在田地边休息。绕着跑圈，好，看一下，绕着跑圈，绕着某某跑圈，哎，圈就是圆圈的意思，绕是动词，圈是名词，一圈，两圈，三圈，绕就是跑，圆圈哈，绕着房子，绕着土地跑三圈，绕着自己的房子和土地跑三圈，然后坐在田地边休息。田地边，艾迪巴工作非常勤劳努力。勤劳，努力劳动，努力工作，不怕累，不怕苦，就说勤劳。勤劳是形容词，可以说这个人很勤劳，我喜欢勤劳的人。他的房子越来越大，土地也越来越广。广就是大的意思，大和广是一样的。但不管房子土地有多大，只要与人争论生气，他还是会绕着房子和土地跑三圈。不管就是什么都没关系，不考虑。争论和刚才吵架差不多哈，争论和人有不一样的想法，所以说很多话，对方也说很多自己的想法，双方都不开心的说，和吵架差不多哈。争论这句话的意思是说，房子和土地大的时候或者小的时候，如果他和别人吵架的话，都一样绕着房子跑三圈。艾迪巴为何要这么做？所有认识他的人，尤其村里人和他的儿女，都很想知道这个秘密。艾迪巴为何要这么做？为何是为什么的意思。艾迪巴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所有认识他的人，尤其是村里人和他的儿女，都想知道这个秘密。尤其就是特别的意思，特别是村里人和他一起住在一个村的人哈，村里人和他的儿女都想知道他为什么要跑房，绕着房子和土地跑，哎，都想知道这个秘密。但是不管怎么问他，不管怎么，哎，不管怎么，后面接动词哈，就是用了很多种方法，用了很多种方法问他，用了很多种方法问他，艾迪巴都不愿意回答，
不愿意，不愿意，不想，不喜欢的意思。在艾迪巴90岁那年，他的房子和土地已经非常大了，但他也跑不动了。跑不动就是很累，不能跑了，就叫跑不动。有一天他又生儿子气了，有一天他又生儿子的气了。生气这个词是离合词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语法。生气就是不高兴哈，生气了。它的语法是 A 生 B 的气哈，生气的人是 A 啊，这个让 A 生气的人是 B 哈，就 A 生 B 的气，就是因为儿子艾迪巴很生气的意思。有一天他又生儿子的气了，就是因为儿子艾迪巴很生气。就让孙子扶着扶着他绕着土地和房子走。等他好不容易走了3圈，太阳都下山了。哎，好不容易就是很难很辛苦的意思。太阳下山了，太阳下山了就是很晚了，到晚上了的意思。太阳都下山了，艾迪巴独自坐在田边休息。独自就是一个人的意思哈，独自坐在田边休息，一个人坐在田边休息。他的孙子在身边向他请求道，请求哈，请求这个词语法是 A 请求 B 做什么事， A 请求 B 做什么事， A 希望 B 帮他做什么事， A 希望 B 帮他做什么事，就是爷爷希望爷爷告诉他，爷爷您年纪这么大了，拥有的土地又是如此广大，您不能再像以前一样了啊！爷爷您年纪这么大了，拥有的土地又是如此广大。拥有，拥有和有一样哈，拥有和有，如此广大的意思就是这么大。你有的土地这么大，您不能再像从前一样了。从前就是以前的意思哈，就像就说你不能再像以前一样跑那么多圈会很累的。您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秘密？为什么您一生气就要在土地上绕3圈？一就连在一起用哈，一动词就动词二。这个意思是第一个动作一旦发生就有第二个动作，连续的或者同时做两个动作都可以。比如说一回家就看电视，一回到家马上看电视的意思。一下班就吃饭，下班马上吃饭，这个动作完了以后马上就有第二个动作。好，一生气就要在土地上绕3圈，就说一生气马上就要去土地上绕3圈，跑3圈。艾迪巴经不起孙子的请求，经不起就是承受不住，受不了的意思。孙子就这个意思，就是孙子一直问，所以艾迪巴就回答了。就问了很多次才回答，所以才用经不起。如果用一次啊，只问一次马上回答，就不能用经不起。经不起一定是反复的很多次很多次，然后受不了了，然后承受不住才回答。回答孙子的请求，终于说出隐藏在心中多年的秘密。隐藏在心中的秘密，这个是固定搭配，最好背一下哈。隐藏是什么意思啊？隐藏就是不让别人看到，不被发现，不让人知道，这个就叫隐藏。隐藏在心中的秘密，固定搭配。在心里的别人不知道的秘密。他说，年轻时我一和人吵架争论生气，就绕着房子和土地跑3圈，边跑边想，我的房子这么小，
土地这么小，我哪有时间和资格去跟人家生气？想到这里，气就消了。我哪有时间和资格去跟人家生气？哪有，就是没有的意思。资格，资格哈，资格这个资格，大家知道的资格证是什么 ？HSK 五级汉语资格证。哎，这个资格就是这个资格。那资格是什么意思啊？做什么事情应该有的能力和条件，我们就叫资格。一般和有和没有这个动词连在一起用哈。有资格就是有经验、有能力、有条件的意思。没有资格，没有经验、没有能力、没有条件的意思。所以做一件事情很长时间，有很多经验，我们就说有资格。在这儿的意思就是，我没有时间，也没有能力去跟人家生气。这个人家的意思就是他们，别人的意思。想到这里，气就消了，气消了哈，气消了就是不生气了的意思哈。我们经常说消消气，消消气哈，就气消了，别生气的意思。于是就把所有时间用来努力工作。孙子又问道，爷爷，您现在已经变成最富有的人，富有，富有就是有钱，很有钱的意思，就叫富有。为什么还要绕着房子和土地跑？为什么还要绕着房子和土地跑？艾迪巴笑着说，我现在还是会生气，生气时绕着房子和土地走三圈，边走边想，我的房子这么大，土地这么多，我又何必跟人生气？何必？何必？不需要，不用的意思。一想到这儿，气就消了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我现在的土地很大，房子很大，我不需要跟别人生气，一想到这里我就不生气了。好，文章结束，我们来看一下问题。一，每次生别人气时，艾迪巴有什么习惯？就是艾迪巴生气的时候会有什么习惯，会做什么？ A 跑回家去，跑回家去就是回家。 B 努力干活，干活的意思就是工作，努力工作。 C 坐在地上休息，休息。 D 绕自家的房子和土地跑三圈或走三圈，正确答案是 D。 绕自家，自家就是自己家的房子和土地跑三圈，年轻的时候他跑，老了以后他就是走三圈。二，年轻时的艾迪巴为什么跑上三圈后就不生气了？年轻时候的艾迪巴为什么跑完了以后就不生气了？ A 跟别人和好了，和好，和好就是不生气了，和别人又是好朋友了，就是两个人都高兴了，开始吵架然后和好。 B 跑累了就气消了，累了就不生气了。 C 跑的过程中把不开心的事都忘了，不开心的事都忘了哈，忘。 D 知道自己穷，要抓紧时间工作。抓紧时间的意思就是赶快，赶紧，快点，就知道自己穷，穷就是没有钱的意思，知道自己没有钱要快点工作，正确答案就是 D。 为什么他这样说了？年轻时我一和人吵架争论生气，就绕着房子和土地跑三圈，边跑边想，我的房子这么小，土地这么小，我哪有时间和资格去跟人家生气？想到这儿，气就消了，于是就把所有的时间用来努力
工作，哎，他就说我的房子这么小，土地这么小，就是穷没有钱的意思。然后呢，没有时间和没有能力跟别人争吵生气，所以呢，把这个时间用来努力工作，就赶紧工作。所以正确答案是 D。三，谁知道了艾迪巴的秘密？谁呀？正确答案是 D， 孙子。孙子哈，女儿不是，儿子也不是，村里人也不是，是孙子。孙子，你看孙子的请求，经不住孙子的请求，终于告诉孙子，所以是孙子知道艾迪巴的秘密。四，关于艾迪巴可以知道什么 ？A， 一直喜爱跑步，喜爱就是喜欢的意思，喜欢跑步。B， 年轻时就很富裕，富裕的意思就是很有钱，年轻时就很富裕。哎，这个不对哈，因为年轻时他的房子这么小，土地这么小，这不富裕的。C， 是个不爱生气的人，不爱生气就是不常常生气，不喜欢生气的人。D， 善于调整自己的情绪，善于就是容易。比较做什么事情做得很好，容易做到，这个就叫善于调整情绪。调整情绪就是让自己的心情变好，让自己的心情变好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，艾迪巴容易让自己的心情变好，知道用什么办法能让自己开心，这个就叫善于调整自己的情绪。正确答案是 D。好的，今天 HSK 5级阅读部分就讲到这儿，你们理解了吗？辛苦了，再见。